现在我穿越到100年前，来看看西欧著名医生是怎么动手术的。嗯，欢迎来到维多利亚时代，一个被奉为黄金年代，对许多人异常残酷的时代。在欧洲，父亲们拖着拿破仑战争留下的残肢回家；在北美，原住民被刺刀驱赶；而在女王的家里，另一种残酷被视作理所当然。外科手术的死亡率高达50%哦！但这一切都不妨碍蒸汽机在老欧洲的土地上发光发热。蒸汽机需要煤，煤的副产物煤焦油，它烂透了啊！于是一个德国人稍微做了一点小处理，后续的英国人就拿到它成品德国焦油来为木材防腐。而这一切呢，被一个叫做李斯特的英国医生给盯上了。李斯特，英国男爵兼医生，其父为显微学家。虽然据称德国焦油还能处理污水，但李斯特发现用它作为消毒剂去浸泡涂肤的时候，不仅恶心难闻，用的时候患者还疼得嗷叫，没几天伤口溃疡发烂，甚至坏死，还不如不用呢。不过20年后，在以化学教授的帮助下，李斯特用上了提纯的苯酚，效果非常好。在他的料想里，复合型骨折在当时的行业内就是截肢的指针，包括当时小孩常见的轻肢骨折。比如1865年的夏季，一名11岁小孩的左腿被马车的车轮碾过，李斯特用苯酚溶解亚麻籽油的溶液清洗伤口，敷上特制的油灰敷料，盖好锡片，固定包扎。6周后，小孩愈合得很好，没有化脓，活蹦乱跳。当然，并不是每次都那么顺利。比如同年的9月，OK，Dr. McFree，这是一名股复合型骨折的病人。现在我本分纱布什么都包扎好了，固定也固定完了，都2个星期多了，恢复的也还行。您呢？我跟我老婆度蜜月，这里就交给你管了。好的，老师。没事，他截肢了，非常健康。总之，苯酚确实很好用，不过由于对细菌理论的偏见，当时的医疗界更多予以嗤之以鼻的态度。彼时的医生抨击这只是一种偶然现象。看，哇塞，李斯特大佬又整出什么新玩具，逗大伙笑了。不如我们定一个新词，叫石碳酸狂热，如何？哦，我的老天，这真是好主意。不过也不怪当时的医生，李斯特的东西确实很像玩具，以及操作非常繁琐啊。咱们行内换药稍微规范一点，消毒、纱布、弹力绷带3件套这么一插啊，人家李斯特光是覆盖的东西就能达到足足10层的厚度，而且材料也是千奇百怪啊。所以有当时的医生指出，那些在精心包裹的石碳酸敷料下愈合的病例，其愈合恰恰是尽管采用了这种疗法，而非因为这种疗法。这嘴炮发生在1869年啊，2年后有件大事，这北德邦和法兰西激烈交流，必然产生了一大堆战争伤残人士。其中一名德国医生发现苯酚疗法确实效果很好呀，在使用前，坏血症与斑毒患者数量如此之多，我甚至考虑暂时申请关闭医院。由于没有太平间，死人只能安置在病房下面地窖里了。那使用后呢？伤口能顺利愈合，不发热，无化脓。彼时的德国跟英国在威廉一世的统治下，关系没有那么紧张，甚至还帮忙调解了英美之间甚至要爆发的猪战争。自然，德国人盛情邀请这一疗法的创始人李斯特医生。慕尼黑、莱比锡、柏林，在路上啊，李斯特一拉子是真的吃鸡吃得很爽。当然，现在不再用苯酚这种东西了，除了某些皮肤病，75%的酒精和双氧水是更好的选择，或者点滴也是不错的。OK， 我是百万配引擎，这是一期连续性节目。如果你觉得稍微有些意思，感谢你的观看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！